大家好，今天很高兴为大家介绍是我们的 ISK S500电容式麦克风。它是一个可以用48伏以及内建我们的音效卡都可以使用的这个电容式麦克风啊，是个双用的电容式麦克风。那跟我们配合呢是克索斯的 K10外接音效卡。那这边呢，我们可以切换各种不同颜色啊，不同颜色。那不同的颜色呢，代表不同的这个效果啊。这边一共有16级的效果啊，像现在就是一个比较强的效果啊。那我们可以把它贴到我们适当的效果啊，适当的效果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就为大家做个简单的示范。家人江边的铁工厂，内底有一个少年家。伊细汉读书无偌多，即马教人咧学手艺。规工甲佚佗也咧做伙，无人愿意听伊的心内话，只好目屎吞咧腹肚底。借酒来马戏，日子一天搁过一天，为着生活拼死做，希望出师来做头家，命运爱靠天公伯。好，以上呢就是我们简单的示范。那详细的使用办法和购买方式呢，还请大家参考网络提供上的说明。谢谢各位。